在马来西亚的婚姻法，如果孩子是7岁或者是少于7岁以下，马来西亚的婚姻法已经做好一个假设，就是会把孩子的抚养权判给母亲。当然，这个假设是会有例外的。当了律师这样久，处理了很多的离婚案件，然后呢，我们通常在处理离婚案件的时候，如果讲说顾客是有孩子的话，他们会特别想要知道到底他们如何去争取到他们的孩子的抚养权。好，那接下来今天的这支影片呢，将会分大家分析哪一个原因或者是哪一个因素会导致到法官和法庭会把孩子的抚养权判给您。欢迎收看大法律小智慧，我是邱律师。好的，今天的这支影片将会跟大家分享是什么理由或者是原因，法庭会将孩子的抚养权判给一个母亲还是父亲。法庭第一个会考虑的因素呢，就是孩子的性别。打个比方讲说，一对夫妇他们结婚过后生了一个小孩子，孩子的性别是女生。当他们这一对夫妇在争取这个女孩子的抚养权的时候，那么法官会考虑到她的性别，这个孩子的性别。如果说生的是女孩子的话，当然母亲是占比较大的优势。原因是什么呢？这小孩子长大过后将会经历发育期。for 女孩子来讲，她长大过后，她的发育期，她经历发育期的时候，她将会来月经，那么和长胸部。母亲呢，在这一方面占比较大的优势，因为母亲也是有经历过这一些过程，然后母亲比较适合去指导这个女孩子如何在这个发育期呢做一些什么东西。相反的，父亲在这一方面的知识比较有限。好，第二个呢，法庭会把孩子判给母亲或者是父亲的因素，就是孩子的岁数。在马来西亚的婚姻法，如果孩子是7岁或者是少于7岁以下，马来西亚的婚姻法已经做好一个假设，就是会把孩子的抚养权判给母亲。当然，这个假设是会有例外的。那什么例外呢？打个比方讲，这个母亲她有暴力的倾向，她有虐待孩子的记录，或者是她本身呢有犯案记录。第三，法官会考虑的因素就是孩子的意愿。在我的记忆里面，我处理了无数的小孩子的抚养权的案件。在法庭还没有做判决之前呢，通常法官会叫这些小孩子进去他的法团的房间里面，跟他们做一个 interview。通过这个 interview 呢，法官就会 interview 这个小孩子，到底这个孩子你比较喜欢爸爸还是比较喜欢妈妈？在我印象最深刻的一个案件，我处理过的就是这一对夫妇结了婚，差不多有一个10年的时间，他们生下了一男和一女。男的呢是小儿子，女的是大女儿。那么呢，大女儿是非常非常的喜欢爸爸，然后是非常非常的讨厌母亲。然而小儿子是非常喜欢母亲的，就不是很喜欢爸爸。当法官去询问这个大女儿的时候，为什么你不喜欢爸爸？你不喜欢妈妈，可是你喜欢的是爸爸呢？这个大女儿讲出了原因，就是因为妈妈整天督促她读书，要她做很多的功课。相反的，爸爸整天允许他去玩啊，买很多的糖果给他买很多的3C 产品、电脑啊，那些 tabs 啊这样子，所以他是基本上是比较喜欢父亲的。但这个理由，法官经历了深思考虑过后呢，决定把孩子的抚养权，那就包括大女儿跟小儿子都判给了母亲。原因是呢，法官认为说，就是这个大女儿跟这个小孩子，如果是跟住母亲的话，前途会比较好的，因为母亲会督促这个大女儿去读书，反而相反的，这个父亲只会一味的去买这些所谓的3C 产品去讨好小孩子，不是一个很好的成长发展。所以呢，当然，在一个处理这个离婚、处理这个孩子抚养权的案件的时候，法官还是一样的会考量孩子的意愿。第4个因素会导致到法庭会把一个孩子的抚养权判给母亲或者是一个父亲呢，就是父母的意愿。
打个比方讲，一对夫妇他们结了婚，只剩下一个孩子，而他们已经协议好说，这个孩子的抚养权将会是归母亲，而父亲不去争取的话，那么自然而然的，孩子的抚养权一定是归母亲。再打个比方讲说，一对夫妇结了婚，生了2个孩子，那么大孩子的抚养权呢，母亲是想要争取的，那么小孩子的抚养权是父亲想要去争取的，那么自然而然的，大孩子的抚养权将会归给母亲，而小孩子的抚养权将会归给父亲。然后再打个比方说，一对夫妇他们结了婚，生下了2个孩子，可是母亲2个孩子都想争取他的抚养权，而父亲也想争取2个孩子的抚养权。在这样的情况底下呢，这个孩子的抚养权应该是归这个母亲，还是应该归这个父亲，就要由其他的因素来决定了。那么第5个理由呢，就是孩子应该不应该被分开。像我刚才所说的，在法庭在判决孩子的抚养权应该归母亲或者是父亲的时候，法官照循例来讲说，都会 interview 这些小孩子。打个比方讲，一对夫妇他们结婚了，他们生下了2个小孩子。那么呢，当法官在 interview 这2个小孩子的时候，法官就会问他们，除了你想跟随母亲或者是父亲的原因之外，那么你们2兄妹、2兄弟或者是2姐妹们，到底你们舍不舍得想要跟彼此分开呢？因为在法官的角度，他们是认为讲说，如果这些孩子的年纪相差不远的话，当然他们有2个小孩子可以跟彼此作伴，可以一起成长，当然是比较好的。所以呢，当孩子抚养权应该判给母亲或者是父亲的时候呢，其中一个考量的因素就是应该不应该把这个2个小孩子给分开。第6个因素就是父母的居住环境。好的，这里的所谓的居住环境，并不是意味讲说到底母亲或者父亲的房子有多大，有几间房间，有什么样的类似的措施，其实这些通通都是不对的。所谓的居住环境呢，是哪一个比较安全跟适合。给大家举一个例子，打个比方讲说呢，我在很多年之前我处理过一个孩子的抚养权的案件。那一个时候呢，双方还没有离婚，然后母亲呢已经是搬去跟她的一个男朋友一起居住，然后父亲呢是一上来都是跟他的妈妈一起居住的。那么在考虑这个孩子的抚养权应该是归这个母亲跟这个还是这个父亲的时候呢，法官就会考虑到2方面所居住的环境。打个比方讲，我记得我处理的那一个案件的小孩子是一个女孩，最终呢，法庭是把这个孩子的抚养权呢，这个女孩子的抚养权是判给了这个的父亲。原因非常的简单，因为法官认为母亲的那个行为不恰当，因为她在离婚之前呢，她已经搬去跟她的所谓的男朋友一起居住，而且法官呢是非常的担忧这个孩子的这个母亲的男朋友将会对这个女孩子做出了危险的举动，打个比方讲，侵犯她还是会欺负她这样子，所以法官有这个顾虑，变成讲说呢，法官决定把这个孩子的抚养权判给了这个父亲。当然，法官也认为，在还未离婚之前，这个母亲已经搬去跟男朋友一起居住的这个举动是非常的不符合道德的。他害怕讲说，这个母亲的举动将会使这个孩子造成不良的示范。所以呢，也是因为这个理由，法官最后决定把这个女孩子的抚养权判给了父亲。第7个因素呢，就是照顾。所谓的照顾呢，是看看母亲还是父亲是比较有时间去照顾这个小孩子。打个比方讲说呢，去年的时候，我处理了一个案件，我代表的是一名老师，然后她是一名母亲。那个时候呢，当法官在做判决的时候，他就会考量到底这个母亲或者这个父亲是比较有时间去照顾这个小孩子。然后呢，由于我的顾客他是一名老师，他工作的时间是比较短，他下午本身就可以去照顾了这个小孩子。那么呢，他这个时候呢，法庭就会把这个孩子判给他。原因是什么呢？因为这名父亲呢，他的工作的时间非常非常的长。
那么加上这名父亲的双亲，就是他的父母亲，已经都不在这个世上了。那么呢，在这个情况底下，如果把这个小孩子判给这个父亲去照顾的话，这个父亲他本身是无法照顾的。当他在工作的时候，然后再加上他的父母亲已经是不在这个世界上，又无法帮他去照顾，这个父亲呢，只能把这个小孩子交由去 daycare 去照顾。在这种种种的情况之下呢，法官认为孩子有自己的亲生父母来照顾会比较妥当，于是便把这个孩子判决了给这个母亲。当然呢，大家会问，这个母亲不是一名老师，那么她在做工的时候也无法去照顾这个小孩子啊，那么应该怎么办？其实呢，当这个母亲她在上班的时候，她的本身的父母亲可以帮她照顾这个小孩子，就是这个小孩子的外公跟外婆是非常的愿意跟乐意去帮助去照顾这个小孩子的。法官也是因为这个理由，把了这个孩子的抚养权判决了给这个母亲。最后呢，大家喜欢我们的频道的朋友呢，可以订阅我们的 Facebook、我们的 YouTube， 还有我们的 Instagram， 还有请 like 我们的这个 NKW&Co 的 page， 因为我们呢try to 每一个星期呢会为大家呈现上最 latest 的那些 legal information。谢谢大家。